废品的种类真的是太多了。我打算先从小家电跟旧衣服开始收起，像纸皮跟那矿泉水瓶子，我怀疑那拾破烂的都给它拾走罢了，根本都轮不着我。然后我就打了一些名片，趁几个星期天，我要给小区还有这门店挨着挨发。看，你好，给你个名片，收废品可以找我。我感觉我平时可有种，我现在下了一身汗。这有3个，你好，给你个名片。这是收废品，然后收家电家具，可以上门回收。哦，收废品嘞，啊，那这比我这比啥都强。呀，发了仨。你好，给你个名片，收旧衣服跟家电的。我找了个风水宝地，就站这儿。这个地方小区，人家肯定做饭，而且也有家电，还有旧衣服。对，给你个名片，收旧衣服跟家电的。我现在觉得我强的可怕。这有2个漂亮的。你好，给你个名片，收旧衣服跟那个家电的。你好，给你个名片，可以打上面电话。还有这么一点点，还有一个牵狗的，还要卖我旧衣服，他那个狗咬我一口都不碍事。你好，给你个名片，可以上门回收。你好，给你个名片，最后2张了，发完下班。给你个名片，收旧衣服跟旧家电的。你好，给你个名片，收旧衣服跟家电的。发完了，下班，就是这么快。我有预感，明个我的生意都能上门。来，给我加油！